每当别人问起自己过得好不好时，自己都会努力摆出微笑说，还好吧。其实好不好只有自己最明白，有些痛注定只能藏在心底。有时候我真的好想把心掏出来，然后一把甩出去，然后说，你疼啥疼，没出息的东西，不想认命就去拼命，付出就会有收获，或大或小，或迟或早，始终不会辜负你的努力。有一种落差是，你总是羡慕别人的成功，自己却不敢开始，你配不上自己的野心，也辜负了所受的苦难。每一份坚持都是成功的累积，只要相信自己，总会遇到惊喜。每一种活法都有各自的轨迹，记得肯定自己，不要轻言放弃。每一个清晨都是希望的伊始，记得鼓励自己，展现自信的魅力。人都是被逼出来的，人的潜能是无限的，安于现状你将逐步被淘汰。逼自己一把，突破自我，你将创造奇迹。千万不要对自己说不可能。树的方向风决定，人的方向自己决定。人生总有一段路是流着泪向前走，这正是生命中永不言败的坚强。每个人的生命里都有一种极致的柔和，这是你镜中焕发出来的内心的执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